应该不是我想的呢。希望敢那是我自己黑给我自己。雅杰做这验血报告。啊，无啦，就昨昏，伊不是关怀的父亲吗？我就想讲，想煞做个替伊做一下检查咧。哦，原来安尼哦。那个数字拢袂歹咧，刚才哦，肝功能指数较稳固。这个囡仔就是安尼啦，半暝啊拢无要困啦，啊叫较早困的哦，拢唔听啦。对啦，就是安尼，看伊心情无好，唔才做一下检验。好啦，啊，无代志就好啦。对啦，好伟啊，我要甲你分析下啦。昨暗你讲的话哦，我想足久。我若是昨暗就听你的话哦，就免互你安尼烦恼鬼暝啊啦。经过一件代志。我才知影讲，你个弟妹对我来讲哦，拢足重要诶。一个是我上好的兄弟，啊一个哦，是安尼上了解我诶感受。我袂当失去你任何一个啦，尤其是你。不管我生什么代志。你都在我的身躯边陪伴我、照顾我，对呀，多谢你呢。你跟你讲，你啥时啊？真心心爸爸？别去检测哦。你查到啥？你跟雅杰关系？我该说不是安尼，不是安尼。这三天我有着，你查到啥？你跟雅杰关系？你听我解释。你是卖遐激动的？你走！你杀了是伊的爸爸，你讲你杀了是伊的爸爸，你走！你到底对我做啥物代志？你是不是跟我黑户啊？你到底对我做啥？你是卖。你无好念，你到底是你？什么人都你做，你到底是对我做啥？会关伊即马有心呢，啊！伊身体出状况，我变得忘去看伊啦，我甲看者随转来啦吼。伊一定是有考虑过，即个狐狸仔伊就是想干想歹要骗你去因家的啊！你是已经请人咧照顾伊啊，你何以家己你也都好嘛？会关唔是
这款人一定是做危险的哦，才拜托人打电话来啦。虎爷，我拜托你啦，你不倒来嘛是我的骨肉啊。妹耶，你是我翁耶，我不要你去，我拜托你，你别走，我拜托。我嘛拜托你，我去看电话回归，我今无代志，我随转来。到时阵哦，你要从啥弄的伊咧啊？姑爷，哎，姐妹，好，你来多好，你听我照顾姑爷姐哦。等等，你安尼做咩事？把你姑爷唔管，你怎会当安尼啊？我接到电话啦，讲好会馆即马在闹鬼啦，遐看见都是闹天的，我先去看伊啦。我关心你就啦，你敢摔跤姑爷活该安尼？我拄才听到姑爷爱是啥？你是对伊起下动心？无啦，我无啦，是家己跋倒的啊！家己跋倒你！卡子，我发现你甲慧官有暧昧时阵都敢偷看啊，才慢慢对不起父辈。结果你甲伊愈聊愈深，切袂断。不过伊即摆慧官拢有心啊，啊即摆是要用伊跋倒来囡仔做借口，无要治父辈家风。我们只是点，我无啦！你现在一错再错，维持一个小不简单的代志，都像我听到呢，父辈一直在求你呢，最起码你该安顿好势嘛，无你的良心是好到无去啊！我知影父辈即摆情绪，啊，不回关哦，若是伊死了兵哥，我是会一世人后悔哦。吉妹啊，今日你来，我拜托你，一定要照顾父辈，吼、哦。我只要决定哦，我只要决定回关，我跟无代志，你来就别算账，现在你算啦吼！哎，这样，这小姐啊，你姑娘袂当回关，你妈啦！哎呦，哎，卖你妈啦！卖我去！我真是要离我舅舅，我真袂得。大声！卖讲你妈啦！啊！好啦好啦，卖你啦，卖你啦！买酒啊！放酒！哎呦！你还我？好啦好啦！承诺，承诺都拢无人爱我，承诺拢无人介我，牛啊牛！酒醉了，卖点嘛啦！我泡茶给你点吼，啊，提瓶金给你吃吃。小心点，你也别找我。你是不是蛮爱管我？我无啊，你酒醉了啦。你别走，我无你，我睡无。你是不是要过个地位关？你是不是比我较水？我若无想到这样个爱伊，敢若不爱我？爱我，大小姐，你在我心目中永远是上水、上贵的大小姐，不然会跟你比。真的要去找伊啦！啊，你讲啊，无爽快吗？啊，我想要逃，小姐，啊，你卖做这个。哇，我不是在听啦，哦。你等下。都在困中，快起来啦。你等下啊。我不是在听啦。我爱你，你知无？你酒醉啊啦，好休困哦。我袂跟你计较，我拜托你爱我好不？今天，等一下，
你酒醉啊，我唔生气。我爱你，我拜托你。你爱谁会的？我拜托你爱我不？我拜托你。老百姓这个代志，谁人我拢袂记得，谁人我拢袂记得，到底我是这个代志呢？那样呢？你来对不起，我对不起你，我谁人做这个代志，我谁人做这个代志，我谁人拢袂记得。先做办错东西，我唔对啊，你慢点。是告诉你编的对吗？啊！我会记得我过年间我问你啊，我问你讲我想发生什么代志无？你讲无？你讲你付完你的房间了，你就走啊？所以我唔才会担心的。你什么代志拢袂记起啊？我是有安尼讲，才会当让你安心啊。所以你意思是讲？你真正贪我啉酒醉的时阵，都是做了代志。我现在都跟他爱在一起了，我根本就不爱你。你现在能对我做这样的代志啊？你还能给我面来面对谁？我现在面对亚杰，你够你够了。那些当好的高贵，就你爸不要紧。我到底这些人是叫你啥？你这些人还有？我不应该卡伊着你，不过我嘛无法度控制我家己的心。我知影，我来欺骗你，就算只是当无法度，家己接受你，我嘛甘愿。恰当点点的，在你的身边守护你，安尼我都心甘情愿啊！你别再讲啊！你有什么资格讲这种无情无义的话？我问你，啊？我刚才想着，你跟我发生这个代志，我都想不透。你是我的阿兄，你还敢讲你是我的亲人？我不想害你的意思，我你别再讲啊！我是世人上有悔的代志，我都是相信你。我只要我老母病，我永远赦免这个罪孽。我到底是谁啊？我已经不是老虎命。你别在讲我无，你永远是我心目中上尊贵、上乖的大小姐。你别当你看见你家己啦，虎命。真尊贵。我就算死，我走到路叫你为了伊啊！